刚立刚有特别提到说，这几天天气会慢慢的回温哦。不过其实这几天天气变化真的蛮大的。但是昨天是植树节，在金门呢就举办一个植树节的活动，也邀请当地的中小学生一起来同乐。但是呢，却让上百名的学生在九度的低温当中，正在寒风吹了十几分钟。可是官员呢，却坐在旁边的大帐篷里头哦，说笑笑，而且还在聊天，看起来蛮温暖的。这画面看起来是很强烈的对比，甚至有小朋友被冷到打喷嚏。主办单位虽然事后道歉了，但是还是很多家长看到了是蛮心疼的。啊，站很久了，很冷哈、哦。今天站多久了？很久了。连强壮的阿兵哥都把口罩、手套都戴上，就知道天气有多冷。更何况是小学生，都穿上羽绒衣或戴帽子取暖，但一旁的官员竟然舒服地坐在椅子上说说笑笑，上面还有个大帐篷帮他们遮风挡冷，实在很夸张。金门县政府12号早上举办植树节活动，邀请当地国中小学学生来参加，却让上百个学生顶着九度低温、三级阵风，站在帐篷外十几分钟。现场有学生嘴上虽然说不冷不冷，但马上打了个大喷嚏。有网友酸溜溜地说：“做官的就这样。”还有网友气得骂出脏话：“没有勉强啦，这个可能有误解啦。因为今天确实也是冷啦，我们也准备了那个热的姜茶。如果造成这样子的话，实在是觉得很不好意思的。”这几天强烈大陆冷气团来袭，真正有参加植树节活动的学生被受邀来罚站吹风，对照官员画面实在讽刺，一句道歉真的就够了吗？中天新闻李俊龙、刘映璇，金门报道。